新人。柳枝新妆桃花香，鸳鸯戏水竹荷塘，今日两性联姻日，亲朋好友聚玉堂，新人祝愿结良缘。今天在场的贵宾晚上好，我是今天晚上的婚礼主持人，我叫静心。我今天是我们也就是永平非常大的一个盛会，同时也是我们许阳今天非常重要的日子，也是我们家章跟惠平的大喜日子。